家好，又到了兄弟连扎瓦系列课程时间，我是威哥，威哥在手，天下我有。大家好，我是小白。好，今天呢是我们的扎瓦系列课程的第19讲，在这一讲里面呢，我们给大家介绍一下这个算术运算符。OK， 我们来看一下课程大纲。首先呢，我们介绍一下这个算术运算符都有哪些啊。第二个呢，我们呢可以举一个实例啊，来运用一下这个算术运算符。OK， 好。这个算术运算符呢，应该说是比较简单啊，实际上就是这个算上计算用的这个啊，最简单的这个四个加减乘除嘛，加减乘除。小白有问题吗？没问题，加减乘除就不用讲了吧，太熟悉了，从小就学过，因为妈妈从小就很关心我的学习。看来还是这个比较家教比较严啊，爱学习爱劳动。OK， 我们那么这里简单说一下啊，这个加啊，比如说这个啊，四例这边已经有了是吧？五加五等于十，我们经常用来做这个运算用的是吧？减法那就是我们普通的这个减法运算了啊，用一个减号就可以了。乘那我们就是用一个星号啊，星号就代表乘的意思，表示一个相乘的一个计算。那么这个一个斜杠呢，就代表这个除法运算了是吧？除法运算。就这样来去除。但是这里面大家要注意一下，这个十除以三就等于多少？等于三是吧？等于三。那这个也就是说，这里除法它是整数跟整数的时候，它会就叫取整，对吧？它是取整的方式去除的。OK， 好，这是加减乘除啊，这比较简单。好，这个百分号表示求余数啊，取模。这个相对来说也比较简单，对吧？比较简单。你看啊，这百分号表示，比如说十对这个模三，那就是表示等于一是吧？取余嘛，余数是一。余数就是一。对，这个意思。理解了。OK， 这几个都比较简单的一个运算符。嗯，好。我们下面看到这个还有这个两个加号跟两个减号，是吧？伟哥，嗯，这个括号里边哈，就自增自减，怎么还分个前后啊？对，也就是说呢，这个运算符啊，这个两个加号跟两个减号，你可以放在你这个操作这个数的前面跟后面的意思。放前面跟后面。放前面跟后面，它的计算结果是不一样的。OK， 我们先看一下，你看啊，这个加加啊，减减是同理啊。比如说，我们对一个操作数的一个变量。表示加加就表示加一的意思，自增一，比如说我十啊，我就加一就是十一是吧？两个加号的意思，那么如果你是放在前面，放在十的前面，那么就是先加，再对其他操作进行运算，先加，放前面先加，先自己加，先自己加，如果是放后边就表示后缀。后缀的话呢，就是要先执行其他的这个计算，然后自己再加一。先做其他再加一。也就是说一个是先加，一个是后加，对吧？后加。好，我们这里呢，我们举一个这个简单的一个实例啊，来给大家演示一下。OK。好，这里呢，先新建了一个这个arithmetic operation operator 这个操作符啊，这样一个。我们先建好了，我们打开 ，OK， 我就直接在这里面给大家做一个演示啊。比如说，我们先定一个 A 等于十，对吧？int A 等于十，然后呢，再定一个 B 等于五，对吧？这是两个简单的一个整数。然后呢，我们再定一个 C， 如果我们是先加加，刚才是说前缀的一个操作符，对不对 ？A 的话，加加 A， 然后再减去 B， 减减，啊。B 减减 ，OK， 比如说我们先来一个吧，先简单一点 ，OK， 好，那我们这样的话，加加 A 等于 C， 那我们看一下输出 C 应该是多少？按照我们刚才说的这个原理，输出 C 应该是前面应该先加是吧？先加对吧？对，所以这个 C 打印出来应该是十一，应该是十一对吧？应该是十一是没有问题的，就是说它 A 呢要先加一，然后再把。加完以后的值再做运算，就是再付给 C 是吧？再付给 C， 就是这个这样一个意思。OK， 好，那么如果我这个是 D 等于 B 减减的话呢 ？B 减减，然后我要输出这个 D，
大家看一下，这个结果是啊，我这里做一个标记啊 ，D 等于多少 ？OK， 好，这里呢我们也加一个标记吧，这样可以区分开，好吧？哦，加 D，OK。那这个 D 应该是多少 ？B 减减是吧？赋给 D，、哦、这个时候是不是是后减减啊？先赋值。哎，先赋值再自减是吧？哦，再自减。所以说呢 ，D 应该先等于五是吧？然后 B 呢再减减。那 B 减完以后就等于四了是吧？就等于四了。OK， 我们计算一下，我们看出来啊，这个 D 应该是还是五是吧？五，哎，还是五。OK，OK，、okay, 好，我们再定一个，比如说连着写的啊，连着写 ，E 等于，比如说刚才我们写的这个加加 A 减去 B 减减，可以吧？可以。哎，这样的运算方式，你看一下我们输出来的 E 应该是多少？A 是11减5 6 E 等于多少 E 是吧？对，哎，我看啊，加加 A 应该是11是吧？11再减 B， 11 B 是多少？ B 应该已经减过1了是吧？这里你看到没有、哦、B 减减已经减过一个1了， B 等于4了，减4是吧？哦，哎，伟哥，那上面的加加 A 也加过一次了呀？哎，加加 A 应该也是加过了啊。哦、那就是十二。那就十几，这里是十二。十加加应该是等于11再加加就十二是吧？对。哎，十二减去四是八，应该多少？剩八。应该剩下八。对。E 等于八，然后 B 再减 ，B 就等于 B 是三了。三，哎，对 ，B 就等于三了。OK， 我们再打印一下这个，比如说 B。B 的值对吧？对。B 应该是等于多少？ B、对吧？对。最后我们再把这个，比如说 A 呢，我们也输出一下，好吧 ？A 应该是多少 ？A 是12。十二是吧、哦、？A 是12，对。OK。A 是12 ，B 是3 ，E 是8，没错吧？没错。哎，这就是一个。前缀跟后缀的这样一个区别，明白了吧？我明白了，明白了哈。明白了。好 ，OK， 好，这就是我们这个运算符的一个啊，加加减减啊，这是我们是一起来说了，好吧、嗯、？OK， 我们下面呢来看一个啊，这个算术运算符在我们实际应用当中的一个使用。好，好吧。嗯 ，OK， 好，这里我们有一个这样的一个示例题啊，说是从键盘呢要输入一个。这个声明初始化一个圆柱体的高和这个底面的半径，对吧？高跟半径嘛。然后呢，这个派值当然大家知道了，3.14，对吧？对。求圆柱体的这个体积是多少，对吧？我们知道求圆柱体的体积是派尔平方乘以高，对吧？高。哎，这样一个公式，那我们来计算一下吧。好吧，看怎么来算啊。这里要提醒大家一个的是，这个如何从键盘进行输入，对吧？哎，这里面呢，我们用到了一个叫 scanner 这样一个工具类啊，一工具类。现在呢，暂时我们先使用一下，啊，后面呢我们会讲到这个类的时候呢，再为大家去讲解为什么这么写，对吧？为什么用这个 new 的方式，哎，这样的方式去写一个。现在呢，目前来说，大家就把它当做一个工具类，先这么用着就可以了。OK， 好，啊，后面我们还会再讲解。好，我们在这个示例里面呢，我们就我这里是为大家新建了一个类，叫这个求圆柱体的体积啊，这样一个类。OK， 我们再同时打开啊，打开，我们在这儿呢。首先第一个我们要接收这个键盘输入的呗。对，输入。我们要用这个工具类的话，第一步啊，我们还是要先用到这个啊导包 ，util 包下面有一个叫 scanner 啊，嗯。Scanner 啊，这样一个类，你要用这个工具类的话，先想把这个包啊引入进来。这个引入包呢，后面呢我们也会详细的给大家先介绍。现在呢，大家也是先这么去用就可以了。OK， 好。然后呢，我们去根据这个提示啊，我们就 Scanner 里面去直接去创建一个 Scanner 这样一个对象啊。这个呢就可以接收键盘的一个输入了。OK， 我们先在这儿呢提醒一下啊，比如说，输入
我们说请输入请输入多少，请输入圆柱体的、这个、请输入高是吧、哦、圆柱体的高是吧，圆柱体的高，然后呢跟圆柱体的底面半径半径是吧、嗯、底面半径，底面半径，好 OK， 这里面做了一个提示、哦、如何接收这个值呢，接收这个值呢我们需要用到一个input 里面的一个叫高，就是 next int 啊，用一个它里面的一个方法用来接收一个整数啊，这是我们的高 h 对吧，哎，这就接收到这个高的值了，然后接收它的半径呢我们就是 r 等于啊，比如说等于这个还是 input 啊，我们就用我们这里就都用整形了啊， input 点 next next 这个 int 对吧、哦、这两个值拿到以后呢我们这里再定义一个派是吧、哦、派是什么类型呢，派是 float 类型、啊、对，我们定一个它是小数点嘛对吧，也带小数的啊，我们定义 float 类型就可以了，派那么等于多少，3.14 是吧，我们就把、啊、其他部分的数我就不说了啊，3.14 OK， 我们的派这个值，然后呢我们就可以哎，现在各个数都有了是吧，对，我们就可以求这个体积的值了，体积、哦、哎，那我们就定义一个float 类型的 result， 然后是公式是派 r 方 r 平方是吧、平方就两个 r 相乘嘛对吧，再乘以高哎，再乘以高 OK， 这就求出这个圆柱体的体积了，然后最后呢我是把它输出一下，对，哎，输出出来 OK， 这叫圆柱体圆柱体的体积是吧，对，然后是result OK OK 编译执行，好，我们输入一个圆柱体的体积的高5，比如说啊、okay. 好，我们输一个半径比如说3啊，可以啊，好，比如说哎，是不是等于 141.3， 这是体积的值是吧，对，哎，这就我们就求出来了，好，那么通过这个例子呢，我们就把这个哎简单的算术运算符，这个乘法算术运算符是吧？哎，这个应用了一下。对。OK， 好，这里呢，这个工具类这里啊，我给大家做一个注释啊，大家先就是说接收键盘输入先这么写是吧？哦。这是接收控制台这个键盘输入的工具类是吧？一个工具类 ，OK。这边呢就是一个是接收一个什么整形的数是吧，整形的数，哎，对，整形的数 OK， 下面是一样的好吧，好 OK， 保存一下啊，这是我们给大家加的注释，好，这个呢就是我们的这个这个示例的这个题了，好，下面呢我们这里面有三个作业啊，需要留给大家在下来以后自己去完成，第一个作业呢，我们看啊，从键盘输入，然后输出换两个数，然后呢，把这两个数交换位置后，然后输出显示交换后的数据 ，OK， 这是第一个题。第二题呢是定义一个五位数的整数，求各个位上的数的和，啊，这个是对各个位上的和。第三个题是这个，比如说我们有一个天数46，然后计算。这个46天一共是几周，然后剩余多少天，哦，对吧，不能还不是满嘛，比如说、哦、一周7天嘛，对吧，对，有多少周剩余多少天，然后天数呢我们可以通过键盘输入啊，这个46是一个举一个例子，好，这是三个这个作业 OK OK， 好，那我们这一节的课程呢就先给大家讲到这里，威哥在手天下我有，下期再见。